好，我们接下来把时间要来交给田雅妮还有提姆带来的双人吉他弹唱，掌声送给他们。Hello， 桃园的朋友，大家好，平常好，我是田雅宁，他是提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提姆。OK， 那我们接下来带来我们的表演，送给你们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可是你却面无表情，说还有时间，我真的不懂你。我以为我们可以一起探索这座城市，发觉彼此身上从没见过的样子，可是你不是我真的一城市。已经尝试在夜猫子不想上个白天办事，那场子没人惹事，哎哎，我那手 no 那些脏三里四 Love love lover don't say no I just wanna head home I don't feel so well I don't like people 最好是来看我们演唱会，就好其他时间勿扰，太空旷你装不下这城市中每张的面孔。 I gotta go I gotta go回家写歌，你可以回家。啊，你可以看书啊。哈？
勋这首《陪你过假日》。爱情不过是一种频率，为何遇到那么多差距？我们的差距是否忘了算进去？对啊，那是忘。爱情不过是一种频率，为何遇到那么多差距？我们的差距是否忘了算进去？真爱不落幕，忘了心事的过度，你所在之处不大都被征服。你知道招牌从无知就生，一封封只是千年天空的情书，刀尖的良情浪漫的漫步，这是世上最美丽的那双人。在一起，那也唱的是我蛮喜欢的 R&B。对，是哪两首歌呢？也跟大家介绍一下好不好？对，第一首是那个九燕八八跟马念先的《陪你过假日》，是。然后另外一首是大家可能比较有耳熟能详一点的，是周杰伦的《Mojito》。对，这两首呢很适合假日的歌曲。对，不过陪你过假日里面的桥段呢，就有点像是男女朋友斗嘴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对，比较俏皮一点。对，所以呢也有设计了两个人的互动在里面。对对 对, 对，你们两个实际上是搭档，搭档，好搭档哦，不是我们想的那样，是不是 ？OK， 好可惜，本来想说这样好像会加分，还是就今天，今天是。今天是舞台上限定的，对，等一下大家可以投票给我们，对，情侣档，情侣档，好不好？一男一女哦，一个查甫，一个查甫，爱倒好运哦，接地气，对，哇，哇，可以哦，哇，拉好，拉好，拉好，有在拉我们姐姐哥哥们的票，倒好运就会中奖哦，啊，也再得奖哦，哈，客语要来一下，中立很多客家乡亲。太感好，没了，感谢田雅妮，可以可以，安志森，什么你好，用完了，有掌声有掌声，好，我们谢谢雅妮跟田雅妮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而且他们的服装搭配呢也非常的可爱，好用心哦，今天应该都是有 set 过的哟，没错，好的，那我们刚听完了是。